网传小米12号创始员工离职，早期曾负责过 MIUI 开发。2月16日，据新浪科技消息，小米创始团队成员、原小米技术委员会副主席兼秘书长李伟星离职。李伟星是小米的12号员工。2010年4月6日，小米公司成立当天，与雷军一起喝小米粥的13人中，李伟星就在此列。公开资料显示，李伟星早期曾负责 MIUI 开发，后被调任小米技术委员会副主席兼秘书长。2019年，小米进行上市后的第四次架构调整，李伟星从一部被调至四部，负责电视版 MIUI、小米视频等业务。在业内传出李伟星离职之前，小米曾陷入裁员风波。前不久，有传闻称小米计划裁员 10%， HR 已经开始约谈。对此，小米方面回应媒体称，小米创业至今尚未出现过裁员的情况，而且目前小米有超过4000个热门岗位，依然在广纳贤才。